知伊是无情分，一暝想伊到天长，春意将阮来放长，天光想伊到暝好。爱情过了山来变成云。丽兰，实在对你真不足，我永远无来甲你离别，是无法度。啊，你甲我离别，本身这是安怎讲呢？这也是不得已。代志已经迫在眼前，因为我故乡的老爸来压迫着我，要倒转去。什么？为什么？这是安怎呢？你讲的话，我哪拢听袂分明。啊，这款话我实在真无爱对你讲。你啦，你就来赦免我，我已经是无囝的人咯。你什么？你无囝？这敢是咧迷茫咧？这敢是咧迷茫咧？明知爱情是神圣，当初不愿来牺牲。甜言蜜语加真情，阮才为变。啊，这款恶魔绝对会报应。丽兰，咱已经离开了3年了。今仔日我来这个酒场是专工来找你，请你一切爱来赦免我，因为我的事业失败，无囝怎来死？你也有迄种面，通来记我。我的一生为你这个恶魔来破坏，而且不知这3年来，我不知受到偌多残酷，而且不知有偌多男性因为我来受迫害。今仔日我来这个酒店做着烟花女，虽然是为着生活，不过我专希望是要来替天下间的女性来复仇。你无必要见我。请你莫延迟我的时间，你来，请你来赦免我，你来变成这款完全是我的罪恶，你来，小三的，你来，你去什么呢？人生彩花无想后。但栽了无回头，日子经过3年后，阮才甲伊相回头。啊，满腹愁恨，今日一切叹。